欢迎收听 UDN Global 转角国际 Daily Podcast 新闻。Hello， 大家好，欢迎收听 UDN Global 转角国际 Daily Podcast 新闻。我是编辑七号，我是编辑佳琪。今天是2021年9月13号，星期一。好，那很多人礼拜六有补班，所以马上又接着星期一啊，会不会觉得有点绝望呢？啊，没有关系，我们连假也快要来临了啊，那大家可以期待一下。好，那首先今天第一则新闻呢，我们先来看一下日本的选举。好，那距离日本自民党的总裁选呢，大概也剩下2周多一点的时间哦，投票的时间会在9月29号。好，啊，这边当然也强调一下，这个是属于自民党内部的总裁选。好，那只是这个总裁选的人选会是谁，那他就直接攸关了接下来的日本首相。好，那当然这件事情呢，这个投票它并不是全民直选，它只是一个在自民党内部由议员和党员所进行的投票。好，所以跟直接的民意不一定，基本上是没有直接相关啦，但是呢越在民间你的支持度越高，也很有可能会左右你在党内的支持与否。好，那现在目前我们已经已知的出马参选的人呢，有包括河野太郎，还有岸田文雄以及高市早苗。好，那虽然还有一位野田圣子，他也有宣布要参选，不过他的民调目前已经远远的被抛在后面了，所以通常现在被默认是可能已经提早出局哦。好，所以现在目前呢，声势跟民调最看好的人选是河野太郎。好，那河野太郎目前是得到自民党党内第二大派阀麻生派的支持哦。那河野太郎可能对台湾的读者来说应该不算太陌生，他过去也担任过外务大臣还有防卫大臣哦。那现在呢，在日本的内阁当中也是担任政策改革大臣，然后也负责跟疫苗接种有关的相关措施等等。好，那目前他的民调呢已经其实出现蛮大的落差了哦。现在第一名，那各家的调查结果数字不一啊，有的差不多是支持度是 25%， 那有的是在30多%、啊，但是都遥遥领先第二第三名。比较微妙的是第二支持度第二高的呢是没有参选的石破茂，啊，那大概也在15到17左右的支持度，然后第三名才是岸田文雄，大约14到15。好，那还有一位高市早苗，她是这一次选举当中比较罕见的女性政治人物，但是呢她的支持度大概也不到 10%、大概8到9左右而已。好，所以现在形势看起来比较看好的还是河野太郎。好，不过这次我们要特别来聊一件事情，是蛮有趣的，是在这一个总裁选里面，以往大概很少会把对外政策当成一个宣传主轴，不过呢这一次总裁选里面三方人马，包含河野太郎、岸田文雄、高市早苗，都特别在于对中国议题方面有不少发言。那特别是岸田文雄，从这个周末以来12号然后到今天13号，其实有反复的主打一件事情，就是针对中国的人权议题。那这个事情呢，在以往的总裁选当中是比较罕见的。那我们先看一下岸田文雄，他在周末的时候先提出一个构想，就说到说针对中国呢一连串的人权问题哦，那特别点名到是香港跟新疆议题。那岸田文雄建议日本这边应该要设立一个首相的辅佐官，那他从官邸里面来设立哦。那这个特别的辅佐官呢，会针对中国人权议题来提出一些分析研究，然后来给首相进行建言。那按照岸田文雄的想法呢，是说希望这样的职位可以变成是人权议题的司令塔，好，那提供这个首相作为一个政策的参考。那因为他特别讲到中国、香港、新疆议题，所以其实还在这个对中关系上面是蛮敏感的。那岸田文雄呢，还特别又说到说，那当前的局势里面，中国对于台湾情势的步步进逼，还有南海问题，以及这一两年当中零星会传出的一些中国船只入侵到日本领海啊等等，好，那这些冲突看起来有越来越升高的趋势，所以岸田文雄认为说，日本在国安战略的上面呢，应该要有所新的准备。好，那也要特别是应对中国势力的崛起，
那同时另一方面也要跟美国保持友好的战略关系、哦、好，那安田文雄抛出这个构想之后，其实引起了舆论化不小的这个关注、哦、那先前安田文雄其实一直主打一些经济问题，反而还没有得到那么多的这个民间在意、哦、那在中国议题上面的出现呢，哎，反而是蛮微妙的。因为岸田文雄的所属的岸田派过去其实比较是被认为与中国相对是友善、哦、然后比较保守的这个派系、哦、那作为一个比较对中友善的派阀，现在却提出一个针对中国人权议题而来的政策，所以外界会蛮在意是哎，那现在岸田的做法是在打什么样的算盘哦？那其实我们纵观来看，现今自民党要出马竞选的人物里面呢，大部分其实算起来他们的路线都是对中强硬派，所以呢，如果算下来不管谁最后能够这个当选总裁然后出任日本首相，我们都可以看到一个明显的趋势，是对日本的对中国政策它的路线基本上都是越来越强硬的。好，那另一方面呢，河野太郎的部分那可能大家相对是熟悉的，他在做外务大臣的时候其实跟中国就有多次交手往来的经验、哦、那河野太郎个人的说法是，他以前在当外务大臣的时候还不太会明目张胆的直接说中国就是日本的威胁，不过呢他后来在转任防卫大臣之后呢，就有明确的对日本内部的一些评估报告里面就讲，中国现在的局势也明确构成了对日本的安全威胁了。好，所以河野太郎的一系列政策、哦、那包含他的国安理念，其实也被中国方面认为是过去可能看起来是一个友善中国的人，但是呢、哎、说起来他还是对中鹰派、啊、好，那河野太郎目前现在在竞争总裁选的时候，他主打的政策其实是能源相关、哦、跟再生能源环保、啊、有关的政策。不过呢，他个人出的新书就在八月底里面出版的、啊、他的个人有点像是政策宣传的专书哦，里面有特别独立的一个章节来讲日本来应对国际秩序的一些走向，那当中有特别开宗明义就针对中国议题来做讨论哦。那河野的基本态度就跟他过去其实也没有什么两样，就是说联合美国升高彼此的战略合作关系，同时呢来应对现在中国的威胁。好，那第三位我们刚刚讲到的这个女性政治家高市早苗，好，那她虽然是自民党当中比较罕见的女性，不过呢她的相关政策其实比这个河野太郎还有岸田文雄甚至来得更保守、哦、那比如说高市早苗呢，她对于日本的夫妇别姓这个问题，就是妻子结婚之后到底要不要冠夫姓，那高市早苗是抱持反对的，应该要继续保持冠夫姓。那同时呢，高市早苗在周末的政策宣传会上面呢，他反而不是打经济牌也不是打防疫牌，那他反而是要去特别强调靖国神社问题。那他就一直不断的跟对外就是宣传说，哎，这个靖国神社是一定要去参拜的。他甚至反过来质疑说，为什么我们日本要因为中国的反对而不去参拜靖国神社。他还质疑说，也不太能理解为什么美国要一直反对日本这个参拜靖国神社。好，那他的话语其实被外界解读是认为说是向自民党内部的保守势力来拉拢支持啊。好，只是说提出靖国神社这样的相关讨论是不是能够成功的引起民间支持度的这个在意、哦、那这个恐怕是吸引力很有限。那另一方面，虽然安倍晋三有出面说哎，蛮支持高市早苗的，但比较微妙的在于说 安倍晋三所属的派阀细田派是不是真的也会支持高市早苗，这个事情现在还有待观察。那甚至有一说法是安倍之所以支持高市早苗，可能是用高市来狙击岸田文雄，好，让他们两个彼此的这个所属的支持者能够票源分散，然后让河野太郎成功的选上总裁。好，那当然这是一种观察的说法。那因此无论如何呢，三个人最后不论是谁出现，基本上日本的对中态度的走向都是会走向这样的比较相对强硬哦。
那中国方面当然也有所反应，特别是在岸田文雄宣告说希望设立人权这个相关辅佐官的时候，中国有透过官媒来反击说岸田文雄这个是叫嚣狂言啊，那这个反对一切日本这种对中国不当的态度跟政策。不过因为现阶段三个人都还没有确定谁会担任这个总裁哦，所以目前中国也还处于一个观察的这个期间啊。那后续状况可能还要看九月底之后，那以及新的内阁出来之后，才有可能会有新的进展。好，那下一则我们来帮大家更新一下塔利班的女性教育政策。在星期天，也就是12号的时候，塔利班政府他们宣布了新的国家高等教育政策，表示说在未来阿富汗的所有大学都将会按照性别来进行隔离教育，男生跟女生必须要分班上课，而且女性学生呢只能由女老师授课，男性学生呢也只能由男老师来授课。那另外呢，在课堂当中也将会引进新的服装规范。那目前呢，只有强调说女性必须要戴头巾，但是还没有具体说明说是不是只有头巾，或者是连脸上都必须要被遮挡住，必须要穿着布卡这样子，这个部分是还没有明确说明的。那只是呢，这些政策到目前为止，在各个省份的审查内容上都有所不同，也有喀布尔以外的省份就传出说有女性因为没有穿着布卡就被当地的塔利班战士殴打等等的这些处罚，所以现在详细的这个服装的法令和执行状况都还是相对模糊的。那另外呢，到目前为止塔利班成立的这个内阁当中也没有任何的女性阁员，而且呢已经通过法律来禁止女性参加体育运动。那禁止女性运动的原因呢，是因为他们觉得说女性运动员的服装会暴露太多的身体，这一点呢是违反了伊斯兰的法规。那在前面所提到的这些关于教育的政策都是由阿富汗的国家高等教育部长哈卡尼他所颁布的。那他同时呢也宣布说将会开始对于学生们有哪一些科目可以学习，哪一些科目不行来进行个别的审查，意思就是说未来有可能会有部分科目遭到禁止教学跟学习，而且其中呢女性也有可能会被拒绝主修特定的科目。那虽然塔利班在这一次执政的时候已经表示说会跟上一次不一样，会做更多进步的修改，比方说会让女性继续拥有受教权啊、工作权等等，但是呢目前引起争议的地方还是有很多的。比方说最明显的就是这一次的这个教育禁令到底会不会影响女性的受教权，因为很多的大学或是特别的科系都没有足够的女教授可以进行授课，也有一些学校已经公告告诉学生说他们将会停止为女性开设特定的课程。但是呢哈卡尼这边呢则是坚称说阿富汗有足够的女老师可以教书，而且如果真的不够的话，他说我们也可以让男老师待在布帘后面授课，就是隔着一块布这样子对女学生教书，或者呢可以使用特定的科技，比方说是视讯等等，来避免男女直接接触。那另外呢，中学跟小学现在也都是处于男女隔离授课的状态当中。而且呢，刚好就在前几天，就是9月11号，也就是911的20周年纪念日当天，在社群网站上有一张流传很广的照片，就是有好几百名的女学生穿着布卡，就是照着全身，也包括说脸部，只有眼睛露出一条缝的这个布卡。那他们手上呢，这群女性呢，他们手上还握着支持塔利班的白色旗帜。那他们坐在喀布尔的沙希德拉巴尼教育大学的演讲厅当中，在听演讲。那这些演讲的讲台上也都是站着是女性的讲师。不过很特别的事情是呢，这些在场的女性，不管是听众或者是女性讲师，都是支持塔利班政权的。那在台上的这些女老师们呢，也都是在表示说他们认同伊斯兰教法，并且称赞塔利班的政权。而且呢，在这一场这个演说当中，他们也提到说，离开阿富汗的女性不能够代表我们。那随后呢，这些上百名的女学生，他们也上街游行，并且抨击那些反对塔利班统治阿富汗的女性抗争者们。而且呢，在这一群穿着布卡的抗争女性的周围，都有塔利班战士在一旁，就是拿着枪护送他们游行。那根据一些现场的报道有指出说，在当日的这个游行活动当中，就有穿着布卡的女性说，在西方社会我们已经看到了西方人都只相信自己的价值观，他们甚至不能接受穆斯林女性戴头巾。
那也有女性说呢，我们出来抗议是为了反对那些上街示威的女性，她们觉得她们自己可以代表所有的阿富汗女性。难道上一任政府就真的是所谓的自由吗？他说不，这不是真的自由。上一届阿富汗政府只是在滥用女性，他们真的聘用女性工作也只是因为他们长得漂亮而已。那针对这一次的游行呢，前面提到的这个国家高等教育部长，就是塔利班的这个哈卡尼部长，他就表示说呢，这一场抗议活动是由当地的女性自发组织的，是他们自愿要求上街，而且他们得到了政府的示威许可，那并且还有塔利班战士在一旁护送他们游行。那就跟前阵子我们看到说有很多反对塔利班统治的妇女上街游行，但是却遭到了塔利班战士的阻挡，那却甚至还有记者因为采访而遭到殴打、鞭打等等，是完全不同的两个状况。那事实上呢，在8月15号喀布尔正式沦陷之前，阿富汗各地的大学都是男女同校的，而且女性呢不需要遵守任何的服装要求。可是呢，从塔利班掌权到现在还不到一个月的时间，很多的女学生事实上都因为恐惧而选择留在家里，不敢去学校。另外呢，就算可以上学，也有很多的工作机会都是实际上遭到剥夺的。其中尤其是比较著名的一些职业女性，也都在前阵子已经纷纷离开了阿富汗。就像阿富汗最知名的流行歌手，也被称为是阿富汗的马丹娜，她的名字叫做艾琳娜·萨伊德。那另外呢，还有一个是很著名的电影导演，叫萨赫利·卡里米，那她也是阿富汗唯一一个拥有电影学博士的女性。那她们呢，也都已经流亡到了国外去了。那吊诡的事情就是在于说，为什么还有这么多的女性会跳出来支持塔利班政权呢？那除了当然第一个原因，很多人就是认为说这一场游行跟这些照片都是塔利班政府精心策划的，因为就包括说游行的过程中有塔利班战士随行护送啊等等这些事情。那另外呢，也不可否认的事情是说，确实在阿富汗境内可能会有除了自由派以外的女性的声音，她们确实也有可能真的是支持塔利班政权带来的伊斯兰的传统教法统治。那另外也必须要考虑的一点就是说，这也有可能是一些没有能力离开阿富汗，他们必须要留下来待在故乡的女性，他们为了要让自己继续享有受教权而做出的一个妥协。根据英国的《每日电讯报》报道，他就引述了一名当地记者他的说法，他指出说，在当天其中有一个穿着布卡参加抗争的妇女，她就私底下告诉他说，事实上其实是塔利班将他们这群女学生聚集起来的，他把他们集合到大学的演讲厅，而且强迫他们穿上黑色长袍。他就说，塔利班告诉我们，如果你不参加这一次的游行，你就会被大学开除，而且呢，永远都没有办法再回去念大学。那不过这一次的照片也引起了社群网站上很大的反弹，就很多阿富汗妇女他们在推特上使用了一个 hashtag 叫做 Do not touch my clothes， 用了这个 hashtag 上面的内容呢，是他们都张贴自己穿着很鲜艳的阿富汗传统服饰的照片，意思呢就是说他们要用这个 hashtag 来反击说塔利班规定女性只能穿布卡的这个政策。不过呢，这些事情其实凸显出了一个最困难的问题，就是在于说，不管是本国，就是阿富汗本国，或者是西方媒体，都已经没有办法有效采访到阿富汗人民的现在的这个状况，很难真正取得说这些女性他们的真实心情跟说法，到底这是一种对塔利班政府的妥协协商，还是这真的是一种心甘情愿的服从？其实在集权统治的状况下，已经没有办法很明确的去区分两者的差异。这也是未来呢，要在阿富汗进行任何不管是人权或者是性别议题报道，都可能会遇到的最大困境。好，那最后一则呢，我们来稍微看一下中国的疫情相关新闻。那从9月10号截至到目前为止，中国的福建这边呢，现在出现了多起的确诊病例。好，那主要发生在中国福建省的莆田哦。啊，那现在截至到13号为止，我们已经知道的确诊病例包含有64人确诊，其中有32人，就一半，他是无症状的感染者。那根据中国官方的说法呢，那研判都是 Delta 的状况啊。但是他这一次比较有问题的在于说，他是先从学校里面扩散开来，那主要发生在莆田市的仙游县。好，那很多的学生呢，其实是未成年，而且是比较低年龄的儿童居多。那到今天13号的时候，中国国家卫健委
是有派出了一个专门工作小组前往福建这边哦。那倒是对外是宣告说，现在疫情的状况有一点复杂。那特别是因为它的扩散情形呢，从学校还有工厂开始，大部分都是高群聚的这样的场所、哦。好，那特别是说，因为已知的学生里面有不少人其实是确诊的状况，那研判害怕的是说，现在是不是会从学校这边变成在福建的破口？那因为短短的两三天，就目前已知有64个确诊案例哦，所以呢，现阶段从12号开始，福建当地的一些包含像电影院这样的室内公共场所，目前都已经关闭啊，暂停。那从13号今天开始呢，莆田全市的中小学、幼稚园，还有其他这种所谓的教育培训机构、啊、就是先前被中国法令打击的这种类似像补习班或者培训机构、啊、那目前都必须暂停，全部改采线上的教学、啊、好，那因为现在麻烦的是距离中国的11连假也越来越近，所以有点担心可能会冲击到接下来的连假旅游。那官方现在的说法是呢，希望能够短期决战、哦、在九月份的时候先把疫情能够控制住，锁在福建这边，那至少没有办法不会让它去扩散。好，那比较麻烦的是呢，这一次的感染来源，那根据中国官方的说法都还是境外输入、哦、那而且是从厦门进去。那目前呢福建 除了有确诊病例之外，厦门现在也有发现有类似的状况，好，只是人数没有那么多，所以担心的是说会不会在福建厦门，好，以这样的沿海趋势，这样的地理关系比较亲近的地方，那开始变成一个破口，那连锁的发生这样的感染扩散呢，那现在是比较严防的这样的一个情形。好，那后续的疫情状况如果有在新的进展，会再跟大家来做更新。好，那以上是今天的这个重要 Daily Podcast 新闻。好，那这个最近佳琪在看中华一番，就是我刚刚就在猜你一定要讲这个，因为突然想到这件事情让我有点在意。对啊，因为昨天是刚好木棉花播到，我们家主管在帮他打广告。好了，他不用我们广告，他人就很多。木圈花就是他们在圈花，就是他们在刚好播到那一集是那个黄金开口笑包子，就是钢棍谢师傅对上面点王罗根。想起来，这个中华一番也算是蛮久了。你看的时候是多大？我是小学，小学，小学、啊。我们差不多都是小学时代嘛，都是看富国录音的版本嘛。就是里面有偷偷置入很多食品，置入那个产品，产品。嘟嘟。对啊，后来好像还有在更新的版本啊。哦。对啊，我后来有再继续看他的漫画。哦，真的、哦，你有看漫画？对，但还有他现在作者还有在画新的，就《中华一番集》。好，就是续编，但就是有点，我个人就是觉得啊，那个模式在重复啊。大家有长大吗？还好、欸、没有什么明显的太大的。不知道大家知不知道，雷恩其实只有16岁，好了，不重要。对，昨天得知的消息。日本漫画的一贯问题嘛。谢师傅也只有20岁出头，比我还年轻，怎么看都不像。对，日本漫画的那个小学生都看起来都很勇猛，对，很超龄。我曾经试图去重现过中华一番的菜，就是我不知道你记不记得那个桥段，梅子炒饭，我忘了，就是他在炒饭里面加入了梅子，嗯，梅子肉，然后就怎么样做了，然后让没有食欲的人可以吃、哦、大吃一顿这样。那最后结论就是我重现失败了，并不好吃。我想他们里面很多菜做出来应该都不好吃，应该做黄金开口笑包子。好像他现在物理上应该是做，他说他放了碳酸氢钠还是什么的。我感觉应该太难了吧？但我想里面有一些应该是可以做得到的。嗯、麻婆豆腐那个魔术大方块什么豆腐、嗯，那个可能可以。熊猫，熊猫，那个全名叫什么？我忘记了。忘了。对，有一些应该是做得到的。那有一些应该是太猎奇，应该是不行了。他是把那个粉丝跟牛排切成一块一块，他不要用绞肉，然后放进那个包子里，然后再把那个包子拿去炸，然后这样肉汁就会锁住。我想可以做出包子，但是应该没办法让他笑了，笑的部分应该太难。对，太邪门了，那包子谁吃？小时候看了觉得很害怕。我八号有看哦，八号是八号提醒我要看。这人在搞什么？这平常都在看《中华一番》。
好了，祝福大家啊！如果你有重现过成功的案例，欢迎跟我们分享。要记得拍照。对，或者你最想吃的中华一番料理是什么？欢迎告诉我们。虽然说这个可以干嘛？可以干嘛？分享，有人要煮吗？分享看看。好，感谢大家的收听，我是编辑奇奥，我是编辑佳琪，我们下次见，拜拜，拜拜。感谢你的收听，如果想知道更多资讯，请上网搜寻 UDN Global 转角国际。